类于普信实录，一个个自以为演技超神，结果嘎穿地心。请问本人心里没点数吗？要说这段时间网络上讨论最多的剧集是哪一部，大奉打更人算是一个。不过不少人称这部剧为耀祖剧，当初在立项时就营造了本剧对标庆余年的声音。相比同平台其他剧，更是独享超绝的豪华宣传资源。仅仅是一个定档日期，平台就举办了一个阵仗很大的定档盛宴，提前开香槟，宛如企业上市成功的架势一般。男主王鹤棣还霸气敲响铜锣，高呼看大奉打更人，做巅峰人上人，狂气吧！这还是收敛版的，王鹤棣真实的心声全在他醉酒吐真言的视频中了。等真的播出后，看着官方不停连发本剧各种热度刷新破值，真有红火的样子。但不久网上就爆出，这些热度其实是剧方自己斥巨资包场刷出来的，结果被嘲2025第一预制爆剧。剧里王鹤棣的表演堪称灾难，直白一些说，他演什么都是一个模样，表演轻松搞笑的情节，基本就是挤眉弄眼，五官乱飞；而表演情感戏，也就只有瞪眼。剧中他2次见到离安公主时，为了凸显他们是官方 CP， 专门用了慢镜头来营造氛围感。许七安也应该是一副惊艳的表情。王鹤棣如何表演呢？就是干瞪眼，他的眼神中你看不到一点惊艳，反而倒有些惊吓的感觉。而其他需要深沉帅气的时候呢，就是皱着眉头压低眉眼。更要命的是，这次的王鹤棣没有了配音的加持，原声出演本是他这部剧的一大噱头，但是这个噱头直接成了最大槽点。台词作为演员的基本功之一，在王鹤棣这里可以被判为0分，说台词习惯撅嘴，口中又像是含着一口水，含混不清的咬字发音，如果没有字幕都很难听懂他在说什么。可是我也很懵，我也不知道我怎么就来这个鬼地方了。但是这几天我已经思路非常清晰了。至于粉丝说他的方言口音问题，也是甩锅之举，谁说方言就会说不清了？看看《武林外传》里面的人，即便是说方言，也不会让人在听感上不清不楚。哪怕是和王鹤棣在本剧中演对手戏，说着和他一样地方方言的演员，也依旧吐字清晰。倒是创作者因为这个方言问题，专门在戏中写了一场吐槽他普通话的戏，试图用自嘲的方式来消解或模糊问题所在。你普通话证一定要考出来，字正腔圆。作为没有任何演技可言的流量，还用这种投机取巧的做法来掩盖自己的不足，企图让观众买单，就这还想成为年度爆剧，简直是痴心妄想。王鹤棣也不是娱乐圈第一个这么不够数的。2023年年末，获得某平台某奖项的杨幂举着奖杯，对台下观众和粉丝放出豪言壮语：2024作品见。看着她笃定的架势，自信的神情，粉丝飙泪，路人期待。然而，从哈尔滨1944的女特务到狐妖小红娘月红篇的妖族一姐，再到大荧幕上的红发女郎，杨幂用实力打了所有此前对她曾有过丁点期待的观众的脸。所谓的努力和用功，似乎都用在了告知观众她有多努力和用功的宣发通稿、片场花絮上，尤其是被她规划为转型角色的关雪，哭戏名场面更是让人不得不说上几句。哈尔滨1944的结尾有一段杨幂得知故人身亡后情绪崩溃的场面，一方面关雪对曾经的救命恩人有感激和爱慕，却在时代的逼迫下成为了敌人，最终故人因他而死。这一段需要演员交付悔恨、痛苦、内疚，被往事凌迟，被现实编织的复杂情感。而杨幂的表演显然还未吃透角色，还用力过猛，除了晶莹剔透如瀑布般的鼻涕，哭得打嗝，激烈的身躯抖动，仿佛是一个想吃糖却被家长告知要带去看牙医，开始撒泼打滚的孩子。导演张黎提及自己在片场和杨幂讨论哭戏时，为了调动情绪，给对方讲了一个感人的故事。随后杨幂演出了这番名场面，导演这样评价杨幂的哭戏：哭得动人心魄，她的哭一定哭的不是关雪心里的事，也一定不是我说的那件事。看到这番滴水不漏却意有所指的评价，再配合6、4的评分，仿佛能知道导演的智慧都用在了哪里。在小巷人家开播前，范丞丞的粉丝对他在剧中饰演的中途男充满期待，各种宣传也是拉满，就只靠着这个角色飞升了。可剧集播出后，范丞丞的演技遭到了铺天盖地的吐槽。从外形上看，范丞丞的气质与学霸中途男的人设不太相符，他看起来有些蔫儿，缺乏学霸应有的那种精气神和书卷气。再加上之前1、0版本的中途男乖顺，2、0版本的聪明，都非常符合观众印象中的好学生。但范丞丞饰演的3、0版本，小时候的书卷气消失了，沉重的刘海配上呆滞的眼神，更像脑袋不开窍的学渣。落实到具体的情节中，本就不够用的演技雪上加霜。比如母亲为了他对抗公婆这场戏，这边闫妮已经潸然泪下了，镜头转到被维护的当事人庄图南，却是一脸置身事外，仿佛眼前发生的一切都与自己无关，让人很难不出戏。在剧宣直播中，范丞丞对这场戏的回应是：
在他的理解中，刚上高中的装图男在家里没有话语权，这个场景中内心处于左右为难的状态，才会不知道作何反应。但很明显，他把左右为难演成了无动于衷。杨洋对我的人间烟火里宋焰这个角色的自信，那可是溢于言表。在采访中被问及对自己演技的评分是满分，只能说不愧是你呀，普信阳。播出结果嘛，显而易见，成为东八区2.0逐渐汉化的演技，再也拯救不了这张帅脸了。其实以前他接的角色大多数是不必做表情，流露太多情绪的高冷内向帅哥，孤高傲娇的肖奈，看起来和谁都不熟，沉稳低调的于途，眼里只有航天事业和乔晶晶，漂浮又简单的高冷帅哥演多了，再来演人间烟火里人设丰满的宋焰，就像在乐高积木搭的地基上盖大楼，每往上堆一层都有可能制造灾难。记住海报上杨洋这个皱眉的表情，它将贯穿整部剧里主角表达情绪的时刻，救火要皱眉，同事因为身体原因不得不退出消防队伍要皱眉，女主角许沁哭得梨花带雨，痛彻心扉，指责男主角不够爱她的时候更要皱眉，情绪完全不会随着情境转变，分不清是着急、愤怒还是委屈。杨洋和女主角坐在车上的截图更是难坏了没看过剧的网友，他们说让我想起了我的驾校教练。杨洋演技被吐槽的点不止单一，还有浮夸，帮人搬家像个小偷，亲民演员像是要一口吞了人家的头，可能是从来没坐过地铁，演地铁上的戏时尴尬的原地扭动，和周围安静站桩的人一对比，他脚底下像踩了一滩油，没怎么演过这类角色，情绪意识错位，按理说也能理解，但真让网友们看不下去的是表演中掺杂的些许油腻和端着牙疼吃药的片段，被吐槽的最厉害，让方头明的模仿照进现实，剧方特意拿出来宣传的杨洋半裸出镜也被网友嘲笑了一番，因为躺得太直，肚子凹陷得不太正常，网友喊来医生诊断其为包覆太重综合症，夺笋呐！《如懿传》开播前的浩大声势，一直到现在，也只有大凤打更人能勉强与之一较高下。它号称《甄嬛传》的续集，投资3个亿，戏骨大花旗坐镇，选角时间长达5个月，试戏就有2000多个演员。辛芷蕾接受采访的时候说过，几乎全北京的女演员都来试过这部戏，男性角色凌云彻更是香饽饽，朱一龙、韩栋都曾试过，一闪而过的角色都有雷佳音和李光洁这种演技派竞争，万里挑一之后才最终确定了3金影后周迅，还有辛芷蕾、童瑶、李纯、李沁等一众厉害的演员，这阵容看上去真没得挑。But 事实证明，他和大凤一样，只是屎盆子镶金边，尤其是如懿的人设更是翻车的彻底。原因主要在于周迅的极度自信，更改角色设定，过度干涉剧情，且表演生硬。在原著中，如懿这一角色聪慧且有着极深的城府，周迅却在开拍后对人设进行修改，希望如懿能成为一个绝对的好人。如懿这个角色是不能进入宫斗这个东西的，她是皇后，所以不能杀人，直接间接都不行。周迅认为好人与坏人之间应当有着一条明确的划线，但这样的坚持却让如懿这一人物的复杂性被大大减弱。另一个被反复吐槽的是周迅在《如懿传》中的造型，剧组内配备的造型指导为陈同勋，也就是后来陈凯歌电影《妖猫传》的造型指导，但周迅却表示想与造型师张淑平合作一次。虽然张淑平曾经担任过《旺角卡门》《一代宗师》《花样年华》《让子弹飞》等多部电影的艺术指导，履历颇丰，却从未做过轻装造型。加之这又是周迅第一次出演轻装剧，没有太多经验参考，如此叠加下，这次合作并未碰撞出火花。《如懿传》中周迅的造型总是用力过猛且略显违和，出演幼年部分时不仅没有少女感，还常让观众因为2根存在感极强的眉毛频繁出戏。